从事家电行业好几年了，今天说点得罪人的大实话：90%的洗烘套装都在功能上耍小聪明，号称蒸汽熨烫，结果只是湿冷水雾，搞半天只是打湿衣服。所谓的除菌都是高温水洗，除菌效果暂时不论，反正衣服是洗几次就损坏了。很多机器烘完衣服摸着烫，但核心还是潮的，霉菌闷在里面，反而滋生更快。这种烘干效果就是表面工程，你以为买的是懒人神器，结果可能却请回一位隐形家务制造机，每件衣服烘完都是皱巴巴的。如果机器没有熨烫功能，那只能一件一件手动熨烫，真的费时又费力。健康焦虑生产器，机器如果无法深度除菌，衣服就不是彻底洗干净，穿身上容易引发皮肤瘙痒、过敏等问题，甚至机器使用时间长了就会变成细菌的温房。黑莓班直接在门封圈上开启了团建。噪音能耗刺客，有的洗烘套洗涤噪音堪比拖拉机，烘干效率也很低，动辄几小时起步，每月电费是真的痛。今天这条视频就来专治洗烘套装的各种伪功能，深度测评我家的小吉蒸汽洗烘套装，用实测数据告诉你如何避开熨烫负债、清洁盲盒、能耗刺客这3大坑。首先进行烘干机蒸汽除皱功能的测评，同样我也准备了手持挂烫机进行一个效果比对。小吉这边提供4档蒸汽强度，加水后可一键开启除皱，过程中不需要有任何操作，我可以安心的玩手机或者干点别的。而手持挂烫机只有2档蒸汽强度，熨烫过程中需要频繁加水，熨烫到一半手就开始发酸，一不小心还容易误触烫伤。最终20分钟内，小吉熨烫了6件衣物，挂烫机熨烫4件衣物。熨烫效率上，小吉更胜一筹，熨烫效果上，衣服都很平整。小吉这边没有出现打湿衣服的情况，原本皱巴巴的衬衣变得平整如新。这样看，小吉的蒸汽护理系统确实有点东西。580毫米的大铜镜上覆盖了400多个出气孔，绵密的蒸汽均匀的包裹住衣物。对比之下，挂烫机产生的蒸汽量就有点寒酸了。再配合1:1正反转系统，让蒸汽全方位穿透衣物纤维，抚平褶皱的同时，还可以带走异味。而且蒸汽还有不错的除毛效果。用一件沾满宠物毛发的 T 恤进行除毛测试，可以看到毛发被清理的干干净净，而常规的滚筒除毛经常有毛发遗漏，效率非常低下，除毛效果远不如蒸汽。原因是蒸汽在穿透衣物时能有效带走静电，而静电就是衣物沾上毛发的元凶。再配合上7层过滤系统，除毛效果直接拉满，除毛率高达99%。接下来测试洗衣机的清洁功能，洗衣机特设了光氧双效除菌功能。先看测试结果，我准备了2个细菌培养皿，分别采样蘸取小吉洗衣机洗完的衣物和高温煮洗过后的衣物，常温下放置4天。可以看到2个培养皿都没有细菌产生，这个光氧双效除菌效果杠杠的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利用 UVC 紫外线先消灭衣服表面的细菌，再释放出活氧因子，深入渗透衣物纤维，消灭深层的细菌、螨虫等，从内到外全面除菌。在冷水洗涤保护衣物的同时，也能有不错的除菌除螨效果，保障我们的健康。而且我还注意到一个细节，每次洗涤都会自动开启双喷淋，冲走门封和筒门处的泡沫，防止污垢残留。像我每天都在用，门封和筒门上看着也是很干净的。最后我们测试洗烘能效，洗衣机采用滴直驱变频电机，动力强，噪音低，实测运行最大噪音不超过47分贝，整体非常安静。烘干机则采用双转子变频电机加双转子变频压缩机加变频高速风机，支持全时1:1正反转，运行噪音同样也很低。实测60分钟就能烘干3套衣物，满足全家人的用衣需求。最快25分钟能速烘一件 T 恤，还有专门的真丝烘，烘完的真丝衣物不受损不变形，而且能耗也很低。实测日常洗加烘的耗电量为2.7度，不愧是拥有万元内唯一4变频技术的洗烘套装，确实有点东西。像双路智能投放、APP 智能控制也都是标配，特调奶酪白的外观也很百搭，再配上这个汽车工艺级的全曲玻璃面板，看一眼就觉得治愈，放家里直接拉高整体温柔感。所以测评下来，这组小吉蒸汽洗烘套装确实做到了干净、干透、平整、省心，颜值还超高。如果你也正在选购洗烘套装，那不妨看看它。